看看新闻网。疯狂原始人中，那个啰啰嗦嗦生怕女儿受伤的老爸无疑是一大亮点。原版电影中为老爸配音的是鼎鼎大名的尼古拉斯凯奇。英文版配音阵容如此华丽，中文版也不遑多让，请到了金马影帝梁家辉先生。好孩子一听信号，那有什么用？你们都已经出来了。两位戏骨级人物演绎同一角色，想必非常有看头。不过虽然使用不同语言，但电影中这位父亲对女儿的保护却让两位都以为人父的演员感同身受。梁家辉更表示说，可以从这部电影里学会如何当父亲。 There's the overprotective father that I play, and there's the adventuresome teenage daughter that Emma plays. 我在里面饰演的是这个家庭的父亲啊，最高权力的一个人，也是这个保卫这个家庭的一个非常有责任感的一个父亲。其实不管是古代跟现代，作为一个父亲，其实责任跟他的那种捍卫家庭的那种感觉是一样的。而且我通过这个电影呢，也学习到作为一个父亲该怎么去面对一个家庭。娱乐新天地王一奇编辑报道。